手竟如此融洽，我情不自禁会因为你牵挂。什么时代早已经不想回家？因为你像有点微微倾倒，泪眸惊讶，不知道该干嘛。你俯首猛然轻浅变幻化，一壶好酒，趁着夜还未央，独自品尝着大把好时光。夜深人静，略显一丝凄凉。有子当务教，东奔西走，为什不为寂寞？